今日是四旬期第五周星期三，离撒的意向有以下：为亡者陈荣、陈花地马献这台离撒。天主，是你为我伸冤复仇，求你拯救我脱离仇敌，从恶人手中把我救出。因父及子及圣神之名，愿主与你们同在。各位兄弟姊妹，让我们静默片刻，反省我们的生活，恳求天主的垂怜。基督，你奉命来拯救忏悔的人，求你垂怜。基督，你来召唤罪人，求你垂怜。求你垂怜。基督，你在天父面前为我们转达，求你垂怜。求你垂怜。愿全能的天主垂怜我们，赦免我们的罪，使我们得到永生。阿请大家祈祷。仁慈的天主，求你俯听你子民的祈祷，使我们藉保赎而得到心灵的净化。求你光照我们，使我们真心渴望侍奉你。因你的圣子，我们的主耶稣基督，他和你及圣神是唯一天主，永生永王。攻读达尼尔先知书。拿布高王说：沙德勒客、麦沙客、阿贝德乃哥，你们是真全心不恭敬我的神，不朝拜我立的金像吗？现在你们准备好，一听见角、笙、琴、瑟、筝、箫及各种乐器齐奏，就俯伏朝拜我制造的像。若是你们不朝拜，你们就立刻被投入烈火窑中。看有什么神能从我手中将你们救出？沙德勒客、麦沙客和阿贝德乃哥回答拿布高王说：关于这事，我们无需回答。如果我们所恭敬的天主肯救我们，大王，他必会救我们脱离火窑和脱离你的手。如果他不肯，大王，你应当知道，我们仍然不愿意恭敬你的神，也不朝拜你所立的金像。拿布高一听这话，怒火填胸，立刻对沙德勒客、麦沙客和阿贝德乃哥变了面，下令要人将火窑烧得比以往更热七倍，又命军中的几个壮士将沙德勒客、麦沙客和阿贝德乃哥捆起来，投入热火窑中。看到三个青年不为烈火所烧，拿布高王十分惊慌，冲急忙起来问他的神仆说：我们不是把他们三个人全捆起来抛入烈火窑中吗？仆人回答君王说：大王，实在是。君王又问说：怎么我看见有四个人无拘无束地在火中行走，丝毫没有受伤，而且那第四个人的外貌仿佛是神的儿子？于是拿布高说道：沙德勒客、麦沙客和阿贝德乃哥的天主是可赞美的，他打发了自己的天使来救回那些信赖自己的仆人，他们敢违背王命，宁愿捐躯，除自己的天主以外
不愿侍奉叩拜其他任何神祇。上主的话。上主，你是可赞美的，应受称赞，应受颂扬，直到永远。上主，我们祖先的天主，你是可赞美的，应受称赞，应受颂扬，直到永远。你光荣的圣名是可赞美的，应极受称赞，极受颂扬，直到永远。在你光荣的圣殿中，你是可赞美的，应极受赞歌颂，极受光荣，直到永远。在你王国的宝座上，你是可赞美的，应敬极受歌颂，应极受颂扬，直到永远。你鉴察深渊，在于格鲁宾之上，是可赞美的，应受歌颂，应受光荣，直到永远。你在天空穹苍之上是可赞美的，应受歌颂，应备受光荣，直到永远。主耶稣，愿光荣和赞颂归于你。那些以善良和诚实的心倾听天主圣言，并把这话保存起来，以坚忍结出果实的人是有福的。愿主与你们同在。恭读圣约望福音。那时候，耶稣对那些信他的犹太人说：你们如果固守我的话，就确是我的门徒，也会认识真理，而真理必会使你们获得自由。他们回答说：我们是阿巴郎的后裔，从未给任何人做过奴隶，怎么你说你们要成为自由的呢？耶稣答复说：我实实在在告诉你们，凡是犯罪的，就是罪恶的奴隶。奴隶不能永远住在家里，儿子却永远居住。那么，如果天主子使你们自由了，你们的确是自由的。我知道你们是阿巴郎的后裔，你们却图谋杀害我，因为你们用立不下我的话。我说的是我在父那里所看见的，而你们行的却是从你们父亲那里学习的。他们回答说：我们的父亲是阿巴郎。耶稣对他们说：假如你们是阿巴郎的子女，你们就该作阿巴郎所作的事。如今你们竟然图谋杀害我，这个给你们说出从天主那里所听到的真理的人，阿巴郎却没有作过这样的事，你们正作你们父亲的事业。他们向他说：我们不是由淫乱生的，我们只有一个父亲，就是天主。耶稣回答说：假如天主是你们的父亲，你们必爱我，因为我是由天主出发而来的，并不是由我自己来的，而是那一位派遣了我。上主的话。今日福音
是可以说相当多的争拗。争拗着什么呢？我想最终争拗着的就是究竟耶稣基督是谁？耶稣基督是谁？很可能在我们的祈祷，或者看圣经，或者朝拜圣体，或者做一些神业功夫的时候，可能我们和天主都很多争拗，不断和天主争拗。可能你会说，咁争拗啲乜嘢呢？明明都同天主祈祷啦，或者睇圣经，或者朝拜圣体，或者做一啲神业功夫，系啊，亦有可能我哋心里边系，就算做紧祈祷，就算做紧朝拜圣体，就算睇紧圣经，就算做紧神业嘅功夫，我哋心里边打从心里边，极有可能都系同天主争拗紧，争拗紧乜嘢呢？究竟是跟天主的意思生活，还是跟我自己的意思生活？所以这个是我们每一个人要做的功夫，特别是四旬期里面。今天福音讲得很清楚，在我们和天主不断做这个争拗的时候，究竟我今天是跟天主的意思生活，还是跟自己的意思生活？因为我们容纳不下基督的话，因为我们容纳不下基督的话，所以我们才有这个争拗，才很希望跟自己的意思去生活，而忘记了天主。让我们把握四旬期剩下来的时间，求天主赐予我们恩宠，赐予我们圣神的光照，使到我们摆低自己，摆低这些争拗，真是每一日跟天主的意思去生活，容纳基督的话在我们心中，让我们继续把握这个悔改归依的时期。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食粮，我们赞美你。我们将大地和人类劳苦的果实、麦面饼呈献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生命之粮。上主万有的天主，你赐给我们饮品，我们赞美你。我们将葡萄树和人类劳苦的果实、葡萄酒呈献给你，使成为我们的精神饮品。各位兄弟姊妹，请你们祈祷，望全能天主圣父收纳我和你们共同奉献的圣祭。上主，你为显扬你的圣名而赐予我们这礼品，我们把它再呈献给你，求你悦纳，愿它成为我们得救的良药。因主耶稣基督之名，天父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愿主与你们同在。请举心向上，请众感谢主，我们的天主。主圣父全能永生的天主，我们时时处处感谢你，实在是理所当然的，并有助我们获得救恩。你藉着你圣子的救世苦难，促使普世赞颂你的尊威。你又藉十字架无比的威能，审判了世界，彰显被钉者的胜利。
为此上主，我们随同天使以及所有圣人歌颂你，欢欣踊跃，不停地欢呼。圣父，从创世以来，你为人类所做的一切都是美好的，为使我们成为圣的，就如你是圣的一样。求你垂顾聚集在你面前的子民，派遣圣神圣灵，我们献给你的这些礼品，是成为你钟爱之子耶稣基督的圣体圣血，好让我们与他结合，在他内成为你的子女。当我们失足远离你时，你仍然深爱我们。你的圣子耶稣虽然纯洁无罪，却把自己交在罪人手中，被钉死在十字架上。当他伸开双手矗立于天地之间，成为你盟约的永恒标记之前，他渴望与门徒一起举行这逾越庆典。晚餐时，他拿起面饼，感谢赞颂你，把面饼分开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吃，这就是我的身体，将为你们而牺牲。晚餐后，他知道要藉着自己在十字架上所流的圣血，使万有在他内和好，就拿起杯来，感谢了你，交给他的门徒说：你们大家拿去喝，这一杯就是我的血，神以永久的盟约之血，将为你们和众人倾流以赦免罪恶，你们要这样做来纪念我。信德的奥迹。上主，我们纪念耶稣基督，他是我们的逾越节羔羊，为我们带来了永久的和平。我们庆祝他的死而复活，期待他再度来临的幸福日子。我们向你永远信实的天主献上这使人与你和好的祭献。仁慈的圣父，求你垂视你所召集的子民，因此我们在参与基督这唯一祭献之后，藉圣神的德能，在基督内成为一体，永不分离。上主，求你使我们众人与我们的教宗方济各和我们的理主教司德望精诚团结，求你帮助我们为天国的来临共同努力，直到我们回到天乡，加入圣者的行列。那时我们将摆脱死亡的伤害，置身于新天新地，皆同圣母玛利亚、她的正配大圣约瑟、诸圣宗徒以及你所救赎的所有亡者和我们的祖先，设立在你面前，与永生之主耶稣基督一起赞颂你。全能的天主圣父，愿一切崇敬和荣耀藉着基督，皆同基督，在基督内，并联合圣神，都归于你，直到永远。我们既遵从救主的训示，又承受了祂的教导，先敢这样向天父祈求。我们的天父，
上主，求你从一切灾祸中拯救我们，因此我们的时代得享平安。更求你大发慈悲，保佑我们脱免罪恶，并在一切困扰中获得安全，使我们虔诚期待永生的幸福和救主耶稣的来临。主耶稣基督，你曾对中途们说：我将平安留给你们，将我的平安赏给你们。求你不要看我们的罪过，但看你教会的信德，并按照你的圣意使教会安定团结。你是天主，永生永王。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请大家互祝平安。除免世罪的天主羔羊，请睇下呢一位就系我哋嘅主耶稣基督，天主子，除免世罪嘅天主羔羊，嚟赴圣宴嘅人系有福嘅。他将我们移置在他爱子的国内，我们且在他内得到了救赎，获得了罪赦。
请大家祈祷。上主，愿我们所领受的圣事成为你医治我们心灵的良药，以夹除我们内心的恶习，使我们在你的保护之下日益坚强。因主耶稣基督之名，天父，求你俯听我们的祈祷。与我们一起诵念圣人罗格随译主保重。天主，你曾垂允圣罗格恳切之祈求，因赐他作瘟病之主保，是凡因圣人之名向他保佑者，驱得免疫症之害。我们恳求你赐我们因纪念圣罗格圣人和他的功劳，赖他的转求，免除我们神形诸疫。以上所求是靠我们的主基督，阿们。大圣罗格，请为我们祈祷。愿主与你们同在。愿全能的天主，圣父、圣子、圣神降福你们。弥撒礼成。